顶级的亲密关系呢，其实不该过于的亲密。所有的亲密关系的破裂，往往源于过度的亲密与了解。这就好比锚损结构，一旦锁死了，任何的风吹草动，或者说有些许的挪动，就会带来巨大且细微的痛苦。你和谁谈恋爱，本质上就是在和你自己相处。常说的什么过情关、过钱关，其实都不准确，因为情和钱并非最重要的，你自己才是重中之重的。所以在婚外的这种关系里面，很多女人沉迷于，就是她沉迷的真的并非是那个人，你能懂，而是那种无需伪装的这种放纵感。就像男人常说的，切不如借，切不如偷啊，放在女人身上其实是一个道理。如果学不会不顾脸面，那就要做好忍受他人厚颜无耻行为的准备。成年人一生通常只有3次改变命运的契机，分别是借学历提升通过婚姻选择，以及实现自我的觉醒。性欲不是男人生命里的附属品的，它本来就是主引擎之一。女人真正会下注的是什么？从来都不是没有性欲的男人，而是能够稳稳拿住性欲的男人。因为这意味着什么？这个男人他不仅有生命力，还有容器，不仅有冲动，还有掌控，不仅想要，还配得上得到。你可以尊重别人，但是你永远不要去限制自己。你可以有礼貌，但是你不能把每一句话都说成讨好。你看那些能够在任何社交场上侃侃而谈的那些强男，他一定不是靠声音大，不是靠语气凶，更不是靠嘴甜，而是他从始至终打心底眼里就没有跪着。当你不再跪着的时候，别人反而就会更愿意坐下来和你去好好说话。这个时代最可怕的不是你没能力，而是你明明有东西，却总是把一种很低的姿态把它给送出去。你不要把自己搞得那么清高。赚钱和泡妞的核心都是竞争，有竞争就会有矛盾，有矛盾就会有算计。你若想要优雅的赚钱，优雅的泡妞，那你就不得不避呀，推到新赛道去，推到下一个小女身上你会发现还是有竞争，最后你只能一退再退，生存空间会不断的被挤占。所以你一定要敢脏自己的手，去做那些好像看似上不了台面的事儿，这样你才能够从绝境里面杀出来。命运呢，也就是这么公平，越不肯低头的人，这辈子越是抬起头。命运会持续给你出同一道题，直到你给出新的答案。世界不会奖励读书人，世界奖励冒险的人，奖励勇敢的人。没有什么门当户对，没有什么天生一对，弱者只会向更弱者出手，而强者只会向更强者挥刀。野心就是要干嘛？以下犯上。为什么聪明人这么多，但是有钱人依然是少数呢？就是因为他们没有执行力。这个世界上并不缺少有想法的人，唯独缺少动手去做的那个人。很多时候发财的机会就在你眼前，但是被一个不去做给碰住。不管你是追女生还是创业，你们记住，认知解决了你知不知道的问题，勇气呢解决了你感不感受的问题，野心解决了你想不想要的问题，而执行力就是解决了做与不做的问题。女人越漂亮，就越不该让男人变软的，她应该是让一个男人更加的狠，更加的强。一个漂亮的女人一定要让一个男人更加想要去训练，更加想要去赚钱，去扩张，去社交，更加想要去提升自己的审美，去提升自己。她更应该是想要把自己变成一个真正具有吸引力、有承载力、有选择权的男人。说白了，能成大事的人，他不是没有欲望，对不对？反而欲望是非常重的他的行动也是极其狠的，他的执行力可以看成是变态的他会在欲望的深渊当中去保持方向，去继续提升自己，所以他就能够通过欲望得到更多的结果。道阻且长，希望各位能够直面欲望，然后掌控好你的欲望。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绝对的公平正义，也没有绝对的好坏对错，所有的评判标准都只取决于一件事：立场和利益。所以从今天开始遇人遇事呢，你们要记住一句话：不与愚者争对错，只与同道谈利弊。说白了人这一辈子认知提升，归根结底是思维的拓宽开悟不是让我们变成不食人间烟火的仙人，而是让我们放下那些偏见、欲望还有是非。所以遇到事业低谷期的时候，不要轻言放弃；遇到感情矛盾的时候，也不要轻易的就破防了或者去对抗。你只需要做好你自己该做的事儿适应环境，去做提升，去做改变，剩下的呀交给老天，尽人事听天命，这个才是人生最好的。